青岛，中国东部海岸线上一座海韵十足的美丽城市。大海赐予它秀丽风景，更给予它赖以生存的无尽宝藏。今天，它正以其独特的方式再一次光荣绽放。现在，就请你跟随我们的镜头，一起走进这座新时代的海洋梦之城。红瓦绿树，碧海蓝天，这8个字几乎成了1个世纪以来人们对青岛城市最普遍的认知。如今，这些100多年前留下的多国建筑，已成为青岛除大海以外的另一道风景，吸引了无数观光客驻足参观。有这样一位摄影师，30年来用他手中的相机记录着这座城市的蜕变，见证着一座座新的青岛地标性建筑的崛起。我叫张岩，因为我喜欢从高处俯瞰青岛。在1996年的时候，第一次坐在直升机上拍青岛，当时是青岛的青黄公路开通，从那时到现在，我就每隔2到3年就航拍一次青岛，一直到现在，我见证了青岛的城市的发展的变化。特别是青岛的东部新城区，变化非常的大。青岛新城区是青岛的这个行政中心东移以后带动起来的新的青岛的行政中心。当时那个地方是一片的农田和渔村，现在已经成为一个时尚现代的城市了。如果说张岩是看着这座城市改变，那么对于土生土长的青岛男孩刘学来说，则是这座城市的巨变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我叫刘学，来自山东青岛，我们的船队叫极限队，我现在是联合船长，其实就是我跟另一位葡萄牙船长一起进行这个船队的指挥以及我们的安排。在2008年举办过奥运会帆船比赛后，奥帆中心已成为青岛这个帆船之都的新地标。每年吸引大量游客前来参观，同时承接着各种世界级别的水上赛事。极限帆船赛被誉为海上 F1， 魅力就在于人类与大自然抗争的极限挑战。为中国书写过极限航海史的运动员，无一不来自青岛。而出生于1993年的刘学，正是其中最耀眼的一颗新星。中国这么大，我们的海域这么好，需要让更多的人去了解帆船，所以我觉得中国青岛现在做的特别棒，让更多人小朋友来了解的话，我们未来足够的花朵，他们知道这个东西，慢慢的他们会互相传递下去，这样的话，我觉得它是一个长久性的一个发展。每年的极限帆船赛期间，青岛市就会组织青少年以多种形式感受极限帆船赛的魅力。刘学像个大哥哥一样，与学生们进行亲密互动，让孩子们心中萌生出小小的帆船梦。当刘学和他的队友在海面上乘风破浪，身体与大海、风浪完美融合时，在青岛海岸线的另一端，一批国家顶尖科学家们正在深入大海最深处，去探索、挖掘海洋这个宝藏的秘密。青岛被称为中国蓝谷，正打造着以海洋为特色的高科技研发和高技术产业聚集区。以跻身世界海洋科技研究中心前列的青岛海洋科学与技术国家实验室，就在这碧蓝色的鳌山湾畔。对我们海洋国家实验室来讲的话，我们非常重要的使命就是，能够带动我们国家海洋科技的发展。能够在海洋强国建设当中能够发挥我们这样的一个科技创新的引领作用。海洋国家实验室是中国首个获批试点运行的国家实验室，它为科学家们提供了顶尖的科研平台。这个平台就像一个顶级舞台，
科学家在这个舞台上既能独舞，也能群舞，充分体现去行政化和机构扁平化。在这种优越的管理体制下，虽然启用只有短短2年半的时间，但已取得多项全球第一。每秒运算可达2600万亿次的超算平台，是目前全球海洋科研领域最快的超算平台。超算平台就是超级计算平台。以我们这个平台为例，就是相当于100万台计算机，我们平常见的计算机同时工作。既然计算是海洋科学研究的最重要的手段之一，那么超级计算呢，就是它最核心的工具。除了通过超算平台进行海洋对气候变化的科学研究项目外，海洋国家实验室还对海洋生命过程与资源利用、海底过程与油气资源等作为未来3至5年的重大科研任务。这些与我们的生活其实息息相关。那还有我们在海洋药物方面，在这个未来的这个深蓝渔业方面，我们现在正在这个进行大规模的研发，有望在未来的2到3年内，我们将有一批新的药物能够上市，就是围绕我们健康中国来进行服务。在青岛，海洋国家实验室、国家深海基地等国字号科研机构就达17家，中国海洋大学等重点高校和科研院所20个。可以说，青岛撑起了国家海洋科学研究的半壁江山。那我们最近在全球布置了5个海外研究中心，那同时我们现在正在建一批的所谓的开放实验室，来吸引全球的科学家到青岛来工作。所以我们的目标是很清楚，要把青岛打造为我们国家的这个海洋这个科研的旗舰，同时也成为全世界的海洋科技中心，这是我们的目标。今天的青岛不仅仅在海洋领域成为引领世界的中国蓝谷，在一个叫做灵山湾的地方，正在建设着一个被人称为东方好莱坞的影视基地——东方影都，正用另一种方式诠释着在文化领域里青岛的国际速度。中国电影正处于黄金发展时期，每年制造超过600部影片，已经可以匹敌美国这个全球最大影院市场。青岛东方影都影视产业园便在这时应运而生。占地165.76公顷的东方影都影视产业园是国内唯一一个满足国际拍摄标准的影视基地，目前拥有世界上最大的1万平米摄影棚，比一个国际标准足球场还要大，是专为国际顶级制作量身定制，可以满足超大规模布景的需求，以吸引长城、环太平洋2等国际剧组到此拍摄。围绕着整个的影视拍摄，那么各种配套设施也已经初步完成。像酒店来说，目前在这个区域里，5星级的酒店我们现在都有10几家。同时，像影视的后期公司、制作公司也在我们这儿在逐步聚集。那么，整个灵山湾影视文化产业区已经成为了一个世界级的影视拍摄基地。为吸引全球大制作影片到这里拍摄，影视园更是与当地政府一起为优秀影视剧直接提供资金支持和税收方面的优惠。我们也真的希望青岛、灵山湾能够实现我们每个电影人的梦想，让青岛也成为世界的电影之都。2017年11月1日，青岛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授予电影之都称号。一座国际化影视之都，智慧新城正在升起。飞速发展的城市给生活在其中的人们既带来现代化的生活方式，也因其快节奏带来巨大压力。静下来品一壶上好的茶，让自己全身心的放松，成为都市生活里一种惬意的享受。在青岛的茶文化博物馆里，就有这样一位茶界收藏家，向青岛人传授着茶文化和生活方式。
中国茶文化研究院呢，就是一个搞科研以及这个茶叶当中的这种研发以及领导中国茶品当中的方向为主题的一个茶院。所以呢，我们中国茶文化院在成立之前呢，我们做了将近全国的各大省当中的几十场的公益性的天茶宴。那么我们是想呢，星星之火可以燎原，一定是呢让一部分的人先了解一些中国的茶，什么是真，什么是假。也让他们是知道了中国茶当中的那个真正喝出真健康的茶，真正喝出健康，喝到放心茶，而不需要去努力。青岛，中国的帆船之都，电影之都，中国蓝谷。在今天中国的急速发展中，还将给世界带来怎样的惊喜？制造着引领时代的青岛梦。